好，各位同学，今天要教的是文字工具的另外一个特别的功能。好，首先我们按下文字工具，在这里，文字工具，文字工具。好，当我们按下文字工具以后啊，这个功能要启动在哪里呢？在这里。好，框线，看到没？框线。好，那这个框线会有什么效果呢？它会在字的周围形成一个细线。那什么时候要用呢？第一个，比如说像现在我的底色跟字的颜色太过接近了，看得不是很清楚。那么还有另外一种可能啊，就是背景颜色太过复杂。那像潘老师的部落格上面的这个横幅，你看有这个背景图有红的、黄的、蓝绿的，什么都有。那我很难去选择一个颜色是跟所有的颜色都可以避开啊。那怎么办呢？那这个时候就在字的周围加上一个框线，让我们的字可以看得很清楚。以这个为例的哈，背景是浅色，字也太浅，字也是浅色，那真的太浅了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只要把这个框线轻轻打勾。好，那现在呢看到的是，哎，你看有一个很细的线，看到没？有一个很细的线。那这个时候，原因是这里框线的粗细啊是1。那如果我们把它调大了以后啊，这框线就会更明显。好，来我们把它调大一点，2、3。好，那你看现在这样就非常明显了，看得很清楚。那框线一定是黑色吗？当然不是的。我们一样按下这里，这里，我们按下这里以后就可以开始选择颜色。我们点一下，好，它的挑选颜色对话框跳出来了。我们可以选一个，跟我们绿色的字相反的颜色。绿色的字相反的颜色就是红色，或者是暖色系。我们可以挑一个橘色好了，因为这个是浅绿，那么挑一个深的橘色，深红色，确定。好，这样子就会有反差。老师，这个颜色我还是不喜欢怎么办？那就要看你的智慧，请你去找一个适合的颜色，那就会漂亮了许多。那这是一个非常好用的功能，它可以使我们的字更明显。好，今天就教到这里，拜拜。